原标题：学校施工挖到一座古墓，墓主人是汉朝清官，身死时夹财仅500斤。几乎在历史上的每一个朝代都曾经出现过鼎盛的时期，在这一段时期里，肯定是朝纲清明，朝廷中的大臣全心全力辅佐皇帝，奸佞谗言的小人，在这种环境下是很难生存下去的。在之前的文章中，笔者和大家聊过历史上的清官包拯，而笔者接下来要和大家说的这个人物，是汉武大帝刘彻执政期间的一位清官，他的名字叫做张他。那么在他的身上又发生过什么样的事情呢？接下来就随笔者一起去看一下吧。张唐的老爹也是一个大官，在张汤小的时候，父亲对他的要求就比较严格。据说在张涛小时候曾经发生过这样的一件趣事，家中买了一些猪肉，这些猪肉在张唐没有注意时被老鼠给偷吃，父亲不问青红皂白就把张汤狠狠揍了一顿。张涛心中不服气，他找到老鼠洞，把偷吃肉的老鼠给抓出来，然后无你官府断案，自己还写了一份判决的辞呈来定老鼠的罪。父亲接过这份辞呈看了后，对张汤也是大加赞赏。的确，张涛小时候就表现出他是一个做官的材料。展开全文，在汉朝时期，朝廷的选官制度还不是特别的成熟。张汤的父亲去世后，他就继承了父亲的官职。众所周知，对于统治者来说，要是朝廷中的臣子做事情都能尽善尽美，皇帝肯定也能省心不少。张汤就是这样的一个人，他不仅才学高，而且道德品行也非常的高尚，所以他也深受汉武帝的赏识。不过有句话叫做人红是非多，朝廷中有一个叫做朱满臣的人，由于他去拜见张汤的时候被张汤的手下怠慢了，所以他一直怀恨在心。为了能够报复张汤，朱满臣和其他两位长史在汉武帝面前合伙诬陷张涛。如果是一个两个人向汉武帝说张汤坏话的话，可能汉武帝也不会太当真，但是现在是三个人一起上奏张汤有奸邪之事，汉武帝就让人隶属罪状找张汤去质问。没有做过的事情，张汤肯定不可能承认，但是他又没有办法证明自己的清白。最终张汤被朱买臣等人逼得自杀身亡。张汤在死后，他家里所有的家产只有500斤，按照他这个职位的年俸来说，是远远不止这么多的。张汤的母亲看自己的儿子被冤死，也没有举行厚重的葬礼，而是草草的将其安葬。汉武帝听说了此事之后，也深感愧疚，这时才明白自己杀了一个清官。在2002年的时候，西北政法大学建设新校区施工，挖掘到了张汤的墓葬。整个墓中只有一些日常生活物件，这也可见张汤的清廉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